这天，彭冠英梳着帅气复古油头，身穿浅色衬衫搭配深色马甲，以民国妆造现身横店新片拍摄现场。现场还未开拍，彭冠英把手揣在裤兜里，十分带范儿的来回溜达着。过了一会儿，他拿着剧本到拍摄点附近认真的温习起台词来，为接下来的拍摄做着准备。很快即将开拍，彭冠英将一件棕色外套穿到身上，终于完成了剧中人物的完整造型。随后他在片场内跟随工作人员闲逛，穿梭在不同的片区，熟悉起拍摄场。